你去医院里做个检查吧，带身份证哈，走。带身份证走，在医院做个血检查呀，看是到底是流感呢还是支原体感染。流感不一样，不要缺它的检查就好，抽下血就行了啊。你知道不知道？你在讨论这个也不好。老子给我发了。下次才这样。没事，去检查一下就好了。我公公感冒了，发烧，还有点咳嗽。我们呢，现在带他去医院检查一下，看是支原体感染还是流感甲流。检查一下呢，就放心一点。慢点，你收个东西。今早上是37度几？爹。37度7。37度7，有没有流鼻涕啊、咳嗽啊？咳嗽有咳嗽，流鼻涕有没有流鼻涕？没有流鼻涕，流鼻涕没有？可有也有轻的。5天。喉咙痛不痛？喉咙痛不痛？伤不痛？不痛。伤不疼不疼？不过他确实有高血压。高血压啊，不是没事，没关系。量体温，168。做个CT啊，验个血啊。多久出来结果？ 1个小时，你最好跟他拍个片也可以，50多块钱。左边弄32次，右边弄32次，不要动。直接扫码交费，扫1个就行了。这个给那个验血的人，验血在2楼，CT在1楼，他验在1楼哈。捏紧，拳头捏紧，拳头捏紧啊！给那个单给他。刚陪我公公去检查了一下血常规，还有这个支原体感染，又拍了一个 X 光，现在需要等40分钟才出来结果。40分钟。要40分钟。等结果出来，还等下叫医生给你开一些药的。他必须要对症下药。这个要住院的啊，这个做出来结果就可以。可以，你说开药我就开药。你跟年轻人不一样的，他又不发烧，有的就咳嗽都没有，他都有肺炎的。不的，他那就1楼，他那就1层，就在这个口去。刚从医院回来，显灵呢正好买了一些馒头回来了。等下呢，老公跟显灵带公公再去输一下液，我呢回去做个晚餐。用热水烫一下，这个皮比较容易去掉。现在有2个烧了皮是没事的。爹，这个藕粉不粉？可以。可以啊，烂都没有。用高压锅刚才炖了18分钟。山药的味道怎么样？是山药。也不热。啊，山药也是补药啊。希望别都是行不喝。可以喝。是一个。我来。等一下。这水有点烫，慢一点，有点烫。加出锅。这个
个是我爹最喜欢吃的莲藕炖排骨。今天我这里面放了一些山药，山药他也比较喜欢吃。搞定。要不是？对，不然你花的钱更多。是吧？做的看好，看好做。早点好，然后这个严重这个肺炎，大家看全球都传播了。这个是蛮好的药吗？我车有白饭妈妈。确认一下，走吧。听医生的，听医生的，早好你就舒服一点。上个厕所先好不好？支付宝吗？你们这边没有轮椅吗？要轮椅吗？太厉害！要不坐在床上就要走上来了。哪个房间？9。哦，39。你以后在家量血压不要脱衣服了，好不好？这个药怎么没拿过来呢？不能走的，这是给你吸氧的。好，你给他在外头贴了，然后套子带好自己衣服什么的，好。做410。他研究这个高血压有脑梗，然后这个时候额外刚才还有其他的病没有？没有。热。还热？高症。那等一下吧。探出来，到时候发炎。去医院，他入院全是检查，就有些东西他知道怎么下药。进入走马港隧道。像我跟老公带公公去医院做了一下检查，公公这几天呢，他一直有咳嗽，然后今天开始呢，他有发烧，医生检查出来他有肺炎，然后建议他住院。当时呢，公公不想住院。回到家以后呢，我们吃完饭就做好他的思想工作，然后办理了住院手续。刚开车回来，现在是晚上12点16分了。